你忘了我们的爱了吗，阿珍？哎呦，这些文笔太好了，我觉得还是要声情并茂的把它说出来，对吧？咱俩演一下。阿强，你讲我干嘛？阿珍，你忘了我们的爱了吗？忘了我的帅气外表了吗？真是，忘了我们在甜水铺心跳的感觉了吗？是，不就是要这样感觉？我不太喜欢这种直给，我还是想委婉一点。我只能说，感谢，来，大哥，我再给你写一个，委婉的，委婉的。